兄弟们呀，好久没来看一下我珍珠鸟下蛋的情况了啊！这个笼子好像下了一只蛋，昨天检查都没有，应该是昨天晚上下的。看一下这一个。 下了3只蛋，摸一下，是热的，应该正在孵化之中。这个笼子有2颗蛋。哎呀，这个有6颗蛋，不错。这一颗没有。 这里面有4个蛋，看这个颜色应该有3颗有1颗是白蛋的感觉，这3颗应该孵化了蛮久了。这个也孵化蛮久了，我记得。哎呀，这颜色明显能看得出来，看到没？有两颗是正常的，有2颗是白蛋，看到没？这一颗跟这边这一颗是白蛋，这2颗是 正常的蛋，这几率白蛋几率还是蛮高的。这2个是朋友送给我的，一对企鹅珍珠，一对黑白脸的。这是10姐妹，俗称保姆鸟。看一下啊，看它们生了。哎呀，这就高产了，生了7只蛋，看见没有？ 多亏了我这个蛋小米啊，加了很多配方在里面的。看这个10姐妹，这个产量高不高？你们说，兄弟们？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颗蛋，生了8颗蛋。这个只有1颗蛋，看这颗蛋，看颜色好像正在孵化之中。 好了，今天就先这样了，撤了，兄弟们。